是个出租房，然后那个房东说，那个客户抱怨说昨天晚上这个空调不制冷了。然后呢，今天早上他过去看了一下是什么症状呢？他是室内机、室外机都转，但是呢，室外机那个声音特别大，他说他就把它关掉了。他现在等我过去呢，我现在过去看一下是什么问题，有可能是风扇或者风叶哪儿有问题，因为它这种声音特别大的话，因为压缩机的声音一般的话不会太大，有时候呢，有一些压缩机内部有一些小的配件呀，或者有时候卡壳了，或者是哪儿，它 worn out 了，就是磨损的特别厉害了之后呢，也会有那种声音特别大声音，但是呢，它应该不会太影响制冷，应该是风机那个风扇，然后产生的。我们过去之后看一下具体什么问题。哦，应该是这一台，因为他告诉我他把室外机的开关已经拔掉了。这个就是你一般修空调的时候呢，它一般这个空调的旁边都会有一个开关，而且这个是那个要求的。他有人给装空调的时候呢，他都不那个什么，他也有的人就不装这个东西，不装这个东西是不对的，是违反那个 code 的。OK， 必须有这个，就是万一这儿发生什么情况，你能马上这个把它拔掉，马上把电那个断掉。OK。然后教大家就是，如果是它各个州不一样，但是呢，每一个州肯定这种最基本的规定就是，也要有一个离这个大约在6个 feet 的范围之内呢，有一个那个 disconnect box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症状。它的声音特别响，我们看一下啊。哇，好像是压缩机的声音，哇，好像是压缩机的声音。我来测一下里面的压力，看它运转的时候，然后压力有没有变化。哦，你看一下压力应该不缺负力啊，因为像在这个温度的话，然后这个里面的压力大约就是250左右。OK， 我们现在看一下啊。压力有没有变化？压力是有变化，但这个好像是压缩机的声音啊。哦，压力下不去了。压缩机的问题，压力下不去了。压缩机坏了。应该是压缩机的声音，应该是压缩机到188就下不去了，应该是压缩机的声音。还有一个方法是你辨别是不是压缩机的声音呢？然后呢，你把这个风机然后挪出来，OK， 我来试一下啊。就是100%的确定是是那个压缩机的问题，因为这个的话，我基本上从压力也判断出来，应该是压缩机的声音。因为它到了188，它就抽不下去了，它就不往下走了。然后呢，但是呢，我为了 double check 一下，它这个有可能还在 warranty 期间，在 warranty 期间的话，所以呢，你一定要给它100%确定。这是16年的 ，OK。这16年，刚6年 ，OK， 这刚6年，因为他要注册了的话，应该是在warranty期间。然后我来把它打开之后呢，把风机 move 出去，把风机的线给它断开之后，光让压缩机转 ，OK。好，我现在把它完全那个3根线，它就3根线，这个是3根线的风机。
然后呢，我把它完全把它去掉，你也可以只取其中的一根儿，只取其中一根儿的话，你要保证它不能就是碰任何地方 ，OK？ 你要碰任何地方的话，因为另根上还有电过去，那这样的哗一下子，它就把那个 breaker 它就给那个就是里面的 breaker 它就给跳闸 ，OK？ 你看我现在这3根都给取下来了，，OK？ 然后你要记得是哪一个是哪一个，你要是不懂这个什么的话，不懂这个这个接线方式的话，然后呢，你就不要全拔，你就拔上一根就行了，拔下那一根呢，不要让碰到任何地方。OK， 现在我们来试一下，应该就是风机的声音，应该就是不是风机声音，应该就是压缩机的声音，压缩机坏了。呀，这是，呀，压缩机坏了，压缩机坏了，所以呢，只有那个什么了，我来拍一下，或者是他直接让厂家去那个 claim 那个 warranty 去，那个厂家会给一个，或者是他没有 warranty 的话，你要拍一下它的大小。拍一下这个风机是多少个 BTU 的，每一个一样大小的，你可以稍微朝小里面走一点点，或者朝大里面走一点点，但是不能大太多，不能差这个半吨，不能差半吨以上，半吨以内都可以，半吨以上的话最好不要这样。OK， 现在就确定了，我现在给他把那个什么打开给他看一下，然后告诉给房东。这第二天早上过来，然后他自己买了一个那个新的一个那个什么新的一个室外机，他认为换他没有注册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你要是注册一下之后又一个5年的话，你注册一下他让你交上30多块钱，也就是一年6、7块钱，就是又得到5年warranty，哇，这那么划算，他都没有注册，所以呢一定要注册一下。注册一下之后呢，他让你再买一个5年的warranty。有一些公司呢，你只要一注册，你不用另外花钱，就可以另外5年，所以一共10年。他这个只有6年，所以呢，他认为他是划不来，因为他这个出租房特别多，所以他认为划不来，他就直接买了一个新的室外机。我现在给他回收一下氟利昂，给他换一下。这很少遇到这种那个压缩机里面有东西在6年之内，然后它就出问题了。只有把它打开看看是什么东西坏了，然后就可以知道什么原因。OK， 然后现在我回收一下呢，而且我等一会儿称一下。如果是那个多了的话，那也就是说，它有可能给它冲多了之后，因为压缩机那个冲多了之后，它压缩液体的氟利昂，压时间长了之后，它就也会提早坏掉。OK， 现在回收一下氟利昂。试了一下，这个宽度还过不来，你把它剪掉，把它在这儿就给它打开，在这儿就给它打开。好，压力没有变化，我还升了一点，我放了177，现在178，还升了一点。OK， 所以焊接的没有问题。现在准备抽真空了。现在抽真空，现在我们先抽真空。抽真空的时候呢，你把电放上，把电给它连上 ，OK， 然后一定要给它拧结实，然后信号电 ，OK。转了有5分钟了，然后基本上可以，因为它里面刚开始。里面房子里面特别热 ，OK， 然后这个 super heat 就是10到15，所以这个正常。我那个回收回来，
回收回来的那个氟利昂，它没有多充，没有多充，回收出来4.9磅。你看它这新的是8磅，新的是 sorry， 新的是5磅，那个老的话也是那么多。然后呢，我想可能是一个主要的原因，它那个空调放的歪了。你看这个，因为这两个是一模一样的。那个我给它放那儿了，那个是一模一样的。然后当时那个空调就是歪的不行。你看，我给它加了那么厚，这边还是稍微有一点歪，你看到没有？这边就是还是稍微有点不平。你看，也就是它原来的时候呢，它放这个机器的时候放的非常不平。我当时弄的时候还没太注意。你看，那个也是，看到没有？第二个也是，然后还有这一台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斜的，它这样斜的话，因为它这个 motor 它是这样水平运转的。然后呢，你要是这样斜着的话，那就肯定是那个叫什么来着？它 worn out 叫什么来着？磨的，它就磨损的肯定比较快了，因为它要水平着，OK， 不能这样那个斜着。你要斜着的话，你看，我给它放了多厚的那个垫子，这是临时的。它要那个啥的话，就自己再去买那个专门的这种垫子，然后放上。你看，这样还是我这边外面有点斜。我当时放的时候，我想给它弄一下，弄不了，特别重。它把中间倒上水泥了，就是它把这2个水泥块，它中间倒上水泥了，因为中间不是空的吗？然后它中间就倒上水泥了，所以我根本就搬不动一个人。我想给它调一下，当时，然后没办法。好了，就是让大家知道这一点，就是这个什么一定要水平，这个装这个空调的时候一定要水平。你看，应该是这个原因，因为我回收出来氟利昂就是它这个机器上那个要求的。OK， 这就好了，我这边都给它包上了，这边都包上了。OK。这就好了，运转正常。